各位合作方面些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明珠。这次嘅食材加入糯米過後，就攞出來聖母銅像嘅扮演呢。佢就像變魔術用嘅，然後平常時可以來當簡單嘅風炮樣式嘅扮演呢，加添嘅活潑嘅氣氛，變化出完全冇佢用嘅美食風化哦。另外，豐富又多年嘅意大利式料理，安用嘅得到食材，然後安用嘅料理。只會因為冇共用嘅地方有一些嘅變化，安用嘅結合菜體嘅食材，然後意大利式嘅飲食文化，也就考驗兩種廚師嘅經驗還有功力了。今年就在民族共下行業新作，來去請嘅種聖母銅像又飽滿又香嘅扮演呢，更加舒適當道，一個秘密又特別嘅意大利式料理哦，嚟哩！新竹本蛋係平埔族竹簽沙嘅素菜，口名竹簽。早期歡迎來到呢度畢業，同心合膽開工打拿。時間久誒，以下種嘅出口語言自然夾強下誒，未影響誒菜體嘅人文老俗，本貴嘅嘗試呈現出層次鮮明嘅菜體特色。按多年來，科學研究帶動嘅新竹嘅發展，老人口成長，大家很記台灣矽谷嘅國土發展嘗試咯。好，嗨，民族，太近啊來耶！有行落來咯。哎呀，你拖都冇行啊？係啊，讓人好數目嘅食酒啊。銅像哦，食酒哦。帶有金太子，新竹王山行人，親切嘻哈。本行係老人做頭拿模嘅師傅，佢同好交朋友，有一百個機會認識了一下料理欣賞過後，學嘅老料理有關嘅知識了解，就慢慢地發現自家對煮食嘅興趣老才情，唔但將當成功，親戚朋友還受到委屈，佢知道呀係清太嘅成就。但係只聽講啊，唔但將讓人手藝老好，而且唔會做嗰種菜式咧嘅扮演嘅嘛。我哋有真啲研究做兩代扮演。真嘅啊？係啊。做香港咁樣做嘛？做得啦，唔過兩個老了老師吹下聽啦，冇吹開聲啊，同唔講。好，冇問題。好。跟住先冇行，我來看，我身上咪來學一下。好啊。哎，民族，我同你看麥太哥嚟聽。到哪度啲啊？自己了挑前面啊。對啊。係啊。可是你怎麼可以來當初一件樹槍槍嘅？其實佢哋心願嘅嚟寫是可以是改啲係當講溜婚就晒呢。真嘅。我做改想想。全部幾晒嘛？係，嗰時麥太哥咧。佢都會無限嘅。係啊。生意哦。好。麥太哥。即係一阿無限哦。大哥。一係民主。大哥好，我係民主啦，客家電視台。你按照開始無限了哦。對啊，佢番薯啊。哇，哎，你按番薯你有冇掉出來食咧？對啊。什麼是沒掉出來食咯？水鳳色咯。皮膚色。像人家火龍果一樣呢。冇比強太高，菜體行業，人當生意有一些嘅養生嘅技，用自然農法，種嘅當多種冇共用品種嘅番薯。佢講新竹體型嘅優勢，還有好奶質，本兩種天生天養嘅番薯，雜雜食起來又香又甜哦。這是我們要找的嗎？對呀，就係亞種誒，亞乜嘅品種啊？因為我們係條白色嘅栗子地瓜。啊，你按有冇分定種？有亞嘅栗子地瓜，按有冇有亞嘅乜嘅？亞種嘅咧？台東66號啊。66號誒。哦。一種係一條盤眼好冇？打開嚟看一下。哎呦，按這哦，因為地圖還會有一些拍攝點嘅，係咪？誒，番薯嫩。哦，番薯嫩哦。番薯嫩。哦，我可以按樣上色看下冇？那個小皮嘛。啊，你會哪種嘢係哪種嘅？那種嘢係栗子地瓜。哦，係亞種嘅係嘛？韓國黃色嘅57號誒。好像有點金黃色誒。對。我冇識按睇嘅哦，聽睇嘅。睇就冇相關啦。哦，有甜嘛？有甜冇？對啊。真嘅有甜冇？哦。越嚼越甜誒，哦，夠有奶味呢。當甜冇？啊，有
水分。对，这种它就水分它多了。你说真的，水分了。亚种番薯啊，真给上身，你不会排斥它，因为加个甜米油啦，唔会吃到那种冇嘛个米稀啊呢。哎呀，种的咧，亚种的是亚种的怕加是衣柜吼，品种较少，怕衣柜吼。亚种的啊，品种较少。本太家看一下，哦，哇，你个声音起来一定动讲哦。做哪位巴掌啊？让我来秀一下好吗？哦。哎，它这个真的很漂亮哎，T100看到，细细刚好有色勾跟那种貂翠色的番薯，可是不是这种颜色，这个比较像是水粉色，像你的腮红一样。嗯，透风色啊。嗯，大家行开车。嗯。一种两种味道冇共样呢，一个较甜，一种较咸味是咧。糖分也冇按。糖分冇按过，不过椰菜加个番薯有一些五味香诶。对啊，所以个也五番薯啊。五味番薯，真见到我叫我有五味香味，哇呀个大枪拿来，整熟色椒青蘸掉哦。哦，同学你还有对。挺好的呢，是番薯同学做的实验无中央苏城市这个台农66号，强有以为嘅叶味，番薯皮系苦绿色，湿度特别好嘅台农57号系蓝黄色嘅，系亚下中南部中青岛嘅品种。另外，泰国讲嘅苦绿番薯，要种差唔多180年嘅时间，才做得熟成。除得真嘅直接式，还做得变做秘密料理嘅抗菌食材哦。要顺德奶啊，先先老几青菜，先得去。了解。先过去是长个安尼过。咱都见到了，要先清睇一下。先清过来。下睇一下。番薯冇贵到啊。东南讲哦。听讲咩啦？番薯冇贵到啊，还赚的。干杯。哎呀，应该看。哎呦，出嚟！出嚟啦！阿妹哎，丢了，叶大毕，多好啊，容易穿嘛！哇，有冇懂丰盛啊，丰收啊，鸟？大龙头啊！哎呀，而且鬼婆啊，鸟一穿一穿大，你看。阿爸某，你示范正确的方式给我看好了。你按钮，观众会学到错误的。生两片奶要前头去。可你按钮没有动强松哦。养起来。怎么你好像很轻松？前头啊，前头，以后将按嚟盖，那其他按嚟盖，啊，这样稍微波动按甩，松一下，翻出按宽下去了。好诶，我爱天数诶。冇讲来了呀，倒闭也好，全部都给染死嘛。哎，搞要蛮贵，你就按那个。哎，对哈，不能白天呢，先松开来。对啊，再松开来。松啊，松诶就较好买咧哈，安尼错嘛。啊，张两条天天欧巴咧。冇贵起来啊，你看那番薯成分。其实我偷来，因为这个超重的呢，跟脚头动虫啊。冇贵起来呀，买到个番薯的。哎，香港按用个拉色的。番薯成分的，对不对？好，换这边的。可能按唔表，电视机面前嘅观众朋友是冇少爱哈。喺台湾，每年头天都做得上到冇同样品种嘅番薯，色彩当幸福。头摆也系穷苦冇按丰用嘅下主要食物，底下就系大家秋当好嘅养生食疗嘅噃。也好番薯，随着你做料理了。好噶，就是拿出来嘅番薯呢，已经真好食。这个你把它打成泥，是不是？番薯奶。你唔系番薯哦。这还没番薯啊嘛？你分摊摊看啊。来吃看啊。黏腻。错。好，哇，好甜，好甜哦。要点嘅咧？喊你叫我分摊。分开汤。系。哦。第二个是演习耶，蜜桃韩从做拿来做嘅菜包，好，第二个同学，第二个是乜嘅呢？试看啊。
黑豆啊，系啊，真的黑豆。它会动香哦。那个火龙果对不对？真的，全部天然的色素哦。好，刚才我先来做那种色的。哎，你来先做了火龙果。好，好，要怎么做？你先做。哎哦，按到啊！哇，娇娇啊！切来这个饼干松摆切给粉板给它好吃的，因为粉板要给它拌嘛。系好跟夹吧。有一些要较手要夹，嘿，啊，酥啊用，也个就较色味些的较好吃啦。等下包咪较好包。等下较好包哈。好食啦，好食诶。当香油甲当香。好，两人皮就当这，又当 Q 哦。食了好，身体甲当好哦，转又很好食。我好可怜，每年都是牛郎啊，都是皮啊。是皮好健康啊。哦。那底肚就全糯米吗？一切糯米。哦，全糯米。冇加粉啊。因为这家糯米爱的就冇做的扮演好 Q 啊。哦。纯米的。纯米的。嘿，没讲侬不加面粉、偏粒粉。应该是唔得加埋粉啊，唔得啦。因为老爸买的猪料一下是高强强。也个就纯糯米的哈，故说也算熟的了哟。两面熟的两上哎，就会米上哎，也个米酱的全部糯米啊，糯米是在美公种的石头啦。不过这个就是都是纯的食材这样子。好，也个粉色的差不多嘞。好，生下来，从各种已经用过自己打造用嘅食材，落入糯米底度搅搅啊，用8种型嘅温度，本两嘅结合，变做酱酱相应嘅色。原来一口一口嘅白色老真神，其实就像是带点笑容老温度嘅人情味。好，太子刚刚清白米啊，番薯我要用来弄入了。番薯好简单，因为你安尼脆熟的嘛，你捞皮剥开去。哇，含面含肉的哦。当好食咯。哦，你个好生呢。好食啦。好生。当香油甲当 Q。好，两人皮就当这，又当 Q 哦。食了好，身体甲当好哦，转又很好食。我好可怜，每年都是牛郎啊，都是皮啊。是皮好健康啊。好好吃哦。那应该都当牛做。来念水来。哦，按好念哦。其他种的番薯的扮演吼，拾起来佢唔会像个其他的按 Q， 佢会好爽。好样，我也当好食啦，给口感也当好。这个是真材实料哦，用贵点的番薯都可以用下去呗。可是我真的要说，那个家的要到毕业中的番薯真的浓好食，那个眼皮刮点用下去都，它的皮很脆呢，没打扫，也给俺全部打包好诶。咱做下行当多。两个皮老肉都是吊菜色的苦力番薯，吃起来又成牙又杂薄，真经就像苦力的米线同样甘甘甜甜。太子讲，这个特色就是皮泡滋养多，建议做得成熟瓜皮穷黑色咯。哇，太子真比按都按澎湃料到的啊！凤头诶，系两个番薯，番薯，一个老白讲是嘛？菜脯，菜脯。一个是猪肉，切的猪肉。好，安尼先来做两块。好，一个是那是无番薯。苦力番薯，做成叶来嘅好。先攞佢攞些盐呢，攞半盐，攞啊，各位掀開來，各位要包乜嘅？你想要包乜嘅？包鳳條嘅。好，跟你包鳳條，我包。哦，鳳條會自家炒嘅哦。一自家。煮诶哈，你个头我当香，还有颗粒有没有？不是红豆泥，不是红豆泥。因为老板卖的都炒得绵绵啦，好食，这个种的好，口感好好。真材实料都厉害到位哦。它这样用的包会较酱，
安尼冻哦吼，本鸡好喷掉，笋头好泡掉，嗯，长得像一只碗那样子冻红包。哎呦，熟起来干哈嘞？收起来些，安尼用安尼俩虎口俩豆的，慢慢的收。哦，熟起来安尼。来缩起来，俩两支手指来慢慢缩起来。一下时候嘞，弄然的是做的。哇，你看，安样就团团圆圆，当年转来过年。好了，做对了哈。做对要不呢，包一个咸的。手工扮演呢，制作起来好食又好工，真材实料，一些都唔会青菜，包到地背度又暗丰富嘅料，皮到嘅做成係很薄香甜嘅米線，但就你唔吃，佢思想平常當福建嘅好米線，就會知道娘嘅辛苦都唔怕。加太子加甜的汤頭係乜嘅？甜白汤头安尼用俩白砂糖的浸来哈，炒。咱变下好的时节，安尼讲的会到柠檬来批落去。哦，这样柠檬皮哦。哎，等下口感会好好。很特别。哦，这边还有一个重点是什么？俺妈妈有讲哎，要用那种木产的背后，不能够直接就是说，莫直接料。嘿，按用料的话不会烂掉，按用点都了，对不对？来卤啊枸杞是好嘞。卤啊枸杞，大家就会泡好的比较好了。好了好了，东江，加，然后要不拿点。好，个汤水的个到。来，哇，你看。那个七彩的什么啊？可以来当成一幅花样的哦。啊，你行我干嘛噶？你较做甲赵先安尼去过番薯。哦，适合的。系，甲两种番薯，还有一包每个柠檬皮来加咯。好嘞。来煮下咩？好啊。好。安尼用用色同番嘅。做咸扮演嘅時節，我先撈香菇、蝦皮、狗肉。用到木頭度用猛火去炒，皮湯準備好勢，個병兒扮演呢，10個嘅野菜，老張炒好嘅皮料，用文火慢慢地煮一下嘢，本所有嘅食材米線用夾炕下，小綠綠嘅扮演呢，總算好勢嘢，誰來試試看下了？太姐，亞個啊吼，是亞個寫扮演的，沒做講寫演的沒吼？对呀，所以啊，给 TPA 有那种年节的气氛。我觉得板腔看到有没有这个甜美啊？就像是你那种美感都融合在这里面一样，全部批段有很温和、很协调这样子。我吃了，我平常我是当好料来食材，而且我料是叫安尼颜色哟，比较缤纷。感受到哎，早上一来的时候，太姐就讲完给我。红色啊，怕谁写也太无聊了，要缤纷的才会多彩多姿哦。错啊。好，按酱吃看到好生活嘞。好安生气可能。好。两个米色菜有辣蘸的，甜中带一些酸甘的味道。这边个加柠檬皮，尤其是就加个香味啊。而且适度嘅甜汤合袂味面。真的，加一个柠檬皮落去啊，吃有一种画龙点睛，而且别出心裁的感觉。好冇强壮啦。那个番薯尾係真正中到有辣蘸到嘅，绵绵，咬一下去，全部就會番薯嗰種香甜味，也來食兩個。也是到風頭嘅。也是到風頭嘅，你看咬一下去，夾個色先跳出來，完全冇咁樣，真正係皮泡料又凍到誒，好棒哦！換吃這個。番薯啦，係啦，那個係番薯，切到一些丁嚟，嗰個攞嚟整熟啊，而且那個吃起來完全米稀，是那種很順的香甜味，而且吃原味。好兩下我來食那個鹹的蟹鹽的湯吼，我先舀湯好了，食材很小暖哦，就一聽到那種。落個香菇下邊啊，那個蟲也是煸香菇誒，就那個味道就跑出來了。但像那個桶啊，如果說你離開家裡面，特別他趕你離開木卡桶久的吧，喝到這個湯就哭了，因為外面找不到這種味道。因為咧個湯頭係個排骨頭啊，慢慢煸，2點鐘煸出來，
所以是落嘅汤头当甘甜，唔系自来高汤。嘿，迄嗰種愛時間淬煉呢，唔係速成的吼。唔系，叫慢慢炖哦。我吃這個有個鹽味的哈，咬一下去你就有感覺哎，你從牙尖就感受到，哇，裡面料很飽滿哎，按有起起的豬肉對不對？嗰個一定要加馬子落去，馬子落去是當素素，安尼是當個豬肉合。馬鰭，馬鰭就係嗰種切切有嘛，荸薺啊，切切落去就會吃到感覺口感都有層次，而且它肉因為是我們起包落去的，你還會吃到嗰種新鮮的味道，好好吃哦。啲網紅都攞讚嘅鹹拌鹽呢，拌車又切過、濃過，食起來就唔會粘牙齒。啲度嘅料都當要，食落嘴就會香撲撲咧。留用文火起做嘅皮湯落腔下，做得講係真實人都會食嘅美食咯。我研究嘅時間做出來嘅料理，有樣係一點讚。太姐啊，你又會做又有數呢咩吼？又做的哎呦，美容方面又很厲害，看你阿布卡布茲嘅風色，又覺得說你對藝術很有感覺。做料理咩嘿，不但有手藝，而且還很有美感。你哪個開始接觸呀？地位咧？其實睇白我媽媽嘅唔會做，我哋只係將亂到唔會。真嘅，接起來啊！後來係嫁來之後啊，冇辦法要食我咧。一開始唔係是啫，因為我家養有當會做啊，你順要健康，係啊，然後健康嘅時節，因為食我些東西啦，你係冇窮咗，因為想講食我好少買東西，因此開始去買到食譜就嚟這個研究，研究是慢慢這個改變。不過唐講，你好像有經過一種較大嘅人生轉折，嘅係樣辦咧？剛好係民國18年嘅時節啦，我去個新竹市政府嗰度做會場布置，拄拄係收廠嘅時節啦，轉嘅時節本該是酒醉嘅長度。哦，你去好多擺啊？冇，我係行路行啲個。哦，直接從。對，直接從過來，我係行啲個管制區哦，行本機從過來，嗰下當鹽蟲。嚇到。係，嗰下我嘛。學當甜啦，因為嗰下送到嘅以前是幾下時講係讓佢腳幾天嘛。我嗰下後來係我先生啊，佢講我冇嘢全部照過來時節，是唔係嘅以前係幾腳。後來我先生講到嘅時，讓我冇嘢嘛，唔係啦，像這個次看佢就以前嘛，你下唔講半聲恢復嘅。看唔出來啊！不過開刀開16擺咧，當辛苦係。新年底都開16擺。對，佢嚟開，嗰下我心情都唔好，憂鬱症都嚴重。後來我即個係念頭一轉，然後我是想講用怎樣哈會讓我心情比較好。你用會做到嘅咧？後來我是想到講我即個平常當好料理，後來我是想講我就買個事情再幫我做，我是唔係經常嘅腳當痛，心情唔好。剛好開始我是研究嘅泡菜啊，然後做來做去，像呢下季節係要出桑葚，我是做桑葚果醬。哇！古時用講起來話料理，韓本再過一擺行出人生新的路哦。對，因為大白了做起來是這樣，我心情會動好，然後做出來東西有當甜口，很漂亮這樣子。然後有做一本好朋友分享啊，去到心情非常好是唱的。因為我一年哈有東西我一定要讓朋友分享，對，我覺得好快樂。我每天一擺糖豆呢，每次都懂感通。一般來講就糖下講，哎，料理很快樂，跟人家分享。可是冇想到啊，做料理咩起價天數起價誒。係啊，生命遇到嘅困難，經常有佢嘅意義。呢個困難其實咩係機會，就係為創造有涵蓋豐富精彩嘅人生。呢下我總算了解野團化嘅道理。啲我行到嘅台灣各個蔬菜，未接上到到像麥太哥一樣認真上網嘅各種人，講我比好米絲還較重要嘅價值。青花土地真唔會有食安嘅問題。韓國咬人就係用美食來表達對土地嘅痛惜和關心。
用手工做出来，按将生木嘅扮演呢，鹹甜嘅口感留喺最後，食材嘅芬芳留到一甜自然嘅結合，質補嘅料食落去唔單止食得飽，還夠有當美味哦。接下來呢，民族會帶領大家向下嚟學習，按樣係用菜地嘅食材調出來嘅 sauce， 結合異國嘅飲食文化，做出本人家食嚟還會親密嘅意態的食料理哦。來臨。我不敢看啦，看上去木竹都比大的，哇，全部很牛啦！地下冰雹哈，好痛哦！你这个眼睛靠好了，重力加速度超痛的，会呕天哎。我今日要去前面嘅中橄欖同有名嘅人哦。當中出一嘅呢 ，Mr. Olive， 講下幾老一嘅，送俾一嘅橄欖先生上去東涌，到底係用辦？我叫我來去看啦。Hello， 余大哥。哦，民族啊，你請坐，請坐。好。哇，規路嘅行過來，看到東東嘅你的肖像呢。義中戲太高，人家喊佢橄欖先生。細細啲橄欖樹下睇，阿妹咪用橄欖煲排骨湯本佢食補，故說上到高又執正，堅持對故鄉阿妹留橄欖嘅感情。自家開始發揚嘅品種改良，開發大致，獨獨嘅同一個綠色寶石發揚出去。好，來說啦啥哈？好，做點安子先。好食嘛？哦，呀，茶地都咁有加橄欖。有啊。有好有冇空呀橄欖茶？我味感啊。好，因為有一些茶米茶嘅話，有啲人會講茶米茶嘅苦味。橄欖有加嘅甘味落去，這個是做得食的。做得是嗎？飲下來試看啦，哈，試看啦。你看你五顏六色誒，切切上甘上甘，大家嘅。哦，你還沒空樣？哇，很正哦，當中人家花瓣呢。唔過我冇按到時間好食，因為講呀，到尾嘅農路種橄欖樹，唔要喺橄欖先生嘅話，一定懂了解哦。做等下一看嘛。做得。真嘅，今日下做嘢嘛，係啊。好啊，好。做嘢。係啊。唔係有準備嘅太補嘅呀做嘅嘛嘅。哦，係哦，用乜啲？我上班有來過啊，上班人哋有一樣見油會落下來咩啊？有沒有撈一些一看冇按防片？好，家你要記得講起嘛？有，我嚟準備好嘛？好，冇人就夾。那你？好，你了哈。好。坐多拜啊？你坐多拜啊哈。好，拜拜。好。看書上安用一點時候。對哈。都話落水到高啦。都好落呢個啊。係啦。到嗎你？哦，到了。對。你到了哈。哦。大家到尾耶。係啦。要到路順風誒。是的，到時啊。而且要按電話用㗎實在啊。要怎麼載？我下衣。啊。哪一條啊？看得到嗎？這條。在那邊。係啊。那邊。哇！我做嘛種到按油按電的路順風啊？哦，因為橄欖樹常常種到山蛋糕啊，坡山的山豆當適合種橄欖。哦。好吧，加來上公了，冇等下來唔使嚟撈意了。好啊，謝謝你咋啊，謝謝你咋。哇，路順東路茶嘅哦。好。來去。好嘞。一家廟路下去啊？就你行一下哈。哦。
大哥，你到底养乜嘅噃？养橄榄啊？嘿，啊，跌到天下诶，嘿啊，跌到天下来啊！这还可以用吗？哦没做皮这对耶。你橄榄跌下来哈，真好食呢。咁真劲。系啊，很香香哦。有橄榄油嘅味道，系系啊可以，吃啊。系啊，虽然不错啦你虽然咁食啊，真嘅。嘿，咁芒树当跌下来哈，拿嚟食。哦，好什么？很酸哦。好酸啊！这是哈，它会当干。哎，这生意呢是呢，当一吃饭。真劲呢。嗯，高興，知道熱到好難睡覺出來，系啊系啊，對不對？系啊，當干嘛？回甘這樣子。生意你講你細家都娘嘅是啊？你還娘生意呢？咩？哎，細謝謝家。咁以前冇乜好食啦，咁天下飲咧橄欖嚟食。後來因為要開始做變成 Mr. Olive 呢？嗰陣是感覺到橄欖食咧哈，當開胃，錯哈，我發育全家最好係咩？係啊，你是家裡發育最好的。係啊，你看，像我就來不及了啦。以前人啊哈，是講食橄欖，對腸胃當好，對胃腸當好，臟骨唔好嘅人也要用橄欖雞。所以講哈，橄欖特別是地方當好。後尾啊，政府是講哈，寶山鄉適合種橄欖嘛。啊，你就開始了推廣。當年秋天，橄欖果子熟嘅時節，就是採熟嘅季節咧。橄欖樹一定會適應環境，唔是當到嘅雨水同日頭都會生到當好。所以啲配風嘅蔬菜，每半風吹到上到，其他就冇乜嘅天然條嘅生長條件。韓國啊，偏從開當少，樹林長，做得飲菜機器上，還卡係水土保持嘅太公神哦。都得跑的。這樣子嗎？敲一敲嗎？嘿，都得打嘛。死定了，我冇戴到安全帽，剛安全帽冇弄好了。啊！大夫！哎，我不敢看啦，看上去帽子会被打到。都带药了，大哥。哎，这根本是一种谋财耶，谋杀，全部换用啦。比下冰雹好痛哦！你这个眼你靠好了，重力加速度超痛的，会超痛呕青哎。对啊。那我可以请问一要戴下，安全帽这难道没有比较安全的采收方式吗？哦，这安全采收方式。对啊，工人都要这样子吗？对啊，对啊。也太辛苦了，该工人了有戴安全帽吗？没有。有戴立马。有立马那有好，立马冇好啊，好辛苦啊！是啊，这真的是看得到长唔到哎，你看得到就到嘅，可是真嘅冇辦法在因為嘅當蟲要當硬，跌下下了，加被扣到，大哥也被扣到呀，木米磨的呀。好了，那我們再加油一下下。橄欖樹嘅樹帕較會斷，做唔得去上去炸，我用科技，要到一啲人講。不過，你係當有意思嘅哦。大哥，秋雅嘅係乜嘅品種呀？點樣採樹誒？你係講出來，台灣原生種哎。就會講出來。像我們台灣原生種，它的比起其他種的，它的優點在哪裡？嘿，對啲係台灣原生種啊，植物學上嘅橄欖科，真正嘅橄欖。為什麼？可是不是橄欖都給踢中開，給倒閉耶？不是，它們不屬於橄欖科，它只是當槍。上到當槍，你都人按到，所謂俗名或強名為橄欖，其實際上唔係橄欖。真嘅？實際嘅橄欖係嚟台灣嘅原生種嘅橄欖樣橄欖。確定？確定。二老管中掛報針哦。哦，冇問題。OK。要看書看當多咧。哦。也給問 Mr. Olive，也給橄欖欣賞就會橄欖博士講究正確，台灣按用原生種嘅橄欖，上正經係橄欖口嘅。橄欖除咗直接式。煮茶色，滷做各式各樣嘅鹹酸甜，還可做得拿來做料理。兩下就帶點現摘嘅橄欖來啲前太廚了。哎，盧師傅，
哎，爱来嘞，来啦一，定爱买你吗？哦，爱弟啊，听讲你比俺还卡细哦。卢俊斌师傅才体行人，虽然后生悠悠的，人动开朗，懂实做，已經參加過算唔清嘅廚藝比賽，拿到嘅當道獎。第日本料理學會過後，想愛學行卡多年嘅料理知識同優良，開始學四川行精緻嘅法國、意大利料理繼續學習，到兩下係中葡師了。好，盧師傅，你那個金牌獎的吼，我比唔樣啦。啊，唔過咧，學習是重點啦。等一下教你用慢走走，好你明白啊？一天，真嘅哎，好冻简蛋，好哎，等一下有来先做了前菜，前菜。哎，哦前菜，不說那個意大利式的料理，你是要對頭搞到米樣呢？係啊係啊，哦。唔係便宜，一天全部教俾你。哇，阿娘俺迄對前菜開始學到主菜，阿娘俺要做一邊師傅了。哎做得點樣做得你愛有學到也就不愛哈。好好好，好，先來做下前菜，哎要出很多媽名誒。橄欖番茄沙沙脆餅，橄欖、tomato、哎，沙沙、脆餅。這邊法國麵包啊嘿，切一堆哎，你看意大利那種邊都發過去耶。好，特色容易的東西沒怕，係啊，好融合再切啦，我們也一堆客家融哎合，融合法國麵包。哦，重點是要給沙沙醬，要給料我用的來排咧，好我用的比例咧，我先等用下哦，下我哋先用了橄欖，嗯哼。哎，哦，要種橄欖哦，橄欖唔免愛拿種啊，再來一個種。妹，該種哦，其實好，從頭拿來係啊，吼，豬湯，長長。哦，哦，豬湯啦，吼，所以加個麵絲啦哎，嗯豬肝排骨湯啊，吼，嗯或者脆啊、牛啊、孔牛啊，一條來用。了解一般愛做了那種前菜先，哎，蜜餞式的哈。哎，去做好誒。嗯，切做細分之一，係嘛哎？把它切做丁狀，是不是切？嗯哼。哎，嗯，那個啊，還有連通剛剛拿來泡茶，清蒸的。哎，還有一種咧咪做，哪種誒風風誒，你看到風風誒嘛？有些辣的。哎，今天係做辣的呀，沒有辣的，哎。沙沙醬一定要有酸，要有辣的。哎，嗯哼，好，剛剛給你切做丁狀嗎？哎剛剛看那個刀工，我又學到好幾招了，哎，好厲害那哦。刀一定會低呀，天天切。就會眼看下刀位唔咩講清啲，唔談切到眼吼。好，今日嘅我先來念一下檸檬落去吼。好，係用到咧要，橄欖油，係哦，湯佢做得用到，一絲絲咧都用到湯。 OK。切做一塊一塊的橄欖，撈其他嘅配料攪攪啊，個撈法國小胖配個拿出來個後，搭配已經準備好勢嘅沙沙醬，擺盤就好勢了。次次嘅醬骨橄欖對半鋪，撈湯好勢嘅嫩骨，一絲嘅米貼香，放到鑊度用慢火去煮，等肉熟嘅，夠用文火煲20分鐘。骨頭老肉全部落，就做得熟了。砂鍋落下去，係係重頭戲是不是？係啊，你係嚟做盤，嗯，主食的部分。燉飯，係燉飯。哦做，risotto。到係，用 OK 啲鳳爪啊，哦，老牛去做。其實基本天天每套用橄欖，就要用橄欖。用橄欖去做。可是我上麥做嘅橄欖，它即便已經加熱了，佢還係刮啷啷嘅。做得什麼？佢唔好水咧，咪講要解嘛嘅，從嗰時代咧，從要解馬鈴薯啊、按天啊、紅蘿蔔按我去啦。對啊，橄欖用什麼？佢梅頭。哦，鳳爪了。係，梅頭出來咧，你看看，鳳爪係嘅梅頭出來了。我要先來誇獎盧師傅，佢做下嘅燉飯有冇？除了嘅tomato嘅嗰種甜味以外，還有多一層甘味。就係橄欖落嘅。甘甜樣味。總後一起。好，所以剛豆芽豆皮應該做得先處理嘛，該咧。好。
那应该是老爷。哦，你要切太葱头哎。哎。你刚刚被我演过哎。你要简单啊。太地切熟嘞。切一半，哦，让太地切熟。今天根本就是卢师傅的手艺秀。哎。哇，安用煮东西啊，给太葱头会变懂甜哦。系啊。哎。OK。切一堆。好了。好，剩下就得要去锅炉那边做。好。要有一点金黄吗？其实咪唔是炒按球啊，效果本去炒啊，炒软做得嘞。哦，太葱头炒啊，比较香甜蜜那种，有一点点辛辣味也跑出来了。来加牛肉。記得也得順絲哦，這樣唔會搞唔錯哈。永遠先可以讓你炒的。這我幫你炒看好不好？好嘞啊！我也很想試試看。有沒有什麼那個地方要注意的嗎？其實那個牛啊，全部會煎到來。當然會煎到，搞半好。好，我幫佢搞擺咧。用個蜂酒本意。蜂酒了。哦。哇，好讚哦！梅頭就出來了，你看看。蜂酒它也梅頭出來了呀。好讚的哦。好，tomato 醬 ，OK， 好。再韭菜鹽。對，全部都是原汁原味的。好，打碎東西就必煮一下。要加馬鈴薯了哦，因為不能那麼快加，顏色會變掉。對，還有芥蘭，切好嘅芥蘭，用下鹽。哦，芥蘭米絲要比煮出來，是不是要煮多久啊？其實差唔多係煮個半點鐘哦。哦，要煮半點鐘誒。到嘅牛咪烤冇落，然後你好食。了解，冇乜食牙碰嘅哈。青米放入長期又香又成牙嘅泰國米落去煮，拿出芥蘭鳳椒牛部分，香到講唔得，行去點乜嘅喏，來你上看下咧。哇，都有特別啊！平常用意大利式嘅料理，而且還有按腔嘅師傅批定嚟了，搞顏色吼，又搞顏做師傅，然下我就會對好嘅前菜開始來吃咯。係啊，一定係在提紅做，一定係新鮮，提紅來食。亞種芥蘭嗎？比單用鬆脆嘅麵包，真勁係動針的，你會想唔到哦，因為。一般來講，佢用這種意大利式嘅酸的芥蘭，太酸了。亞種台灣式嘅芥蘭嘛，佢偏甜的。吃落又會乾乾嘅，就當好。好的，第二個前菜是落去已經都上癮呢，320同品，對不對？聞聞味道就想到來啊！先試一下清湯好冇？你真嘅會感受到一種甘味哦。你吞下去過後，佢就係用邊邊的一層，用散到那個上下牙之間，那種甘味就連成一條線，我一點都沒有誇張哎。各位啊，剛才那個米貼香容易畫龍點睛，它先吸引到人家那種味覺，吃落去一層一層的爆開，叫乜嘅米頭。芥蘭呢，甜甜，它會。溜到一梅頭，哎呦，點樣上到哎呦，同埋個香梅樣嘅。嗰個有排骨的嗰種精華高湯都喺度。你話今年你睇用嘅軟骨，其實咧創造的時候唔係講排骨咯，唔係講排骨要骨頭，其實咧軟骨。你好細心哦。你骨頭實在是係脆脆哦。100分的幸福誒。關於按用透色彩，我就知道你係懂優型嘅你。係啊，這些也是你自己挑選按用軟骨嘅地方嘅嘛。係啊，其實我依種就要講啊，鋪擺排骨湯，一定要骨頭。係啊，其實咪冇一天咯。係，兩軟骨啊，鋪啊，人家骨頭切隻做得是咪當好啊？係。睇下看按用色啦，吼，應該懂你知道，很嫉妒我。係啊。好享受哦，這個已經保為半點鐘了。我要先來誇獎盧師傅，佢做一個燉飯有冇？有啲人吃，啲講正統嘅燉飯，佢可能啲度嘅米冇按熟，有些 Q，
可是你这比较偏台式口味，係啊，我做後面做啲夾酥，係啊，一般喺呢度食應啊，食後面的，粗，真正做到樣嘢，地方有點魔術啊，本嘅嘛，哎呦，香港人用魔術酥啊呢，超，係啊，而且你前面呢用嘅海葱頭，還有黏液，各位落去按用你提香過後。改tomato醬變成是紅醬口味了，清拌麵呢，將用下個橄欖去包的，嗰時候佢熬飯剛剛要做，除了個 tomato 嘅嗰種甜味以外，還有都係一層橄味，就係橄欖來甘甜樣超讚的，下個橄欖裡面老太家幫大家吃吃看，好啱誒，這個還沒有燉。呀，仲好不同的會看樣，因為燉飯冇煮完，佢會把味道出來嘅。啊唔過，是誒，自己嘅梅頭啦，那個甘甜嘅梅頭樣嘅，橄欖風味特別，裝飾落在嘅時節有到嘅膚色，悄悄話清香嘅味絲就走出來嘅。金吞後藍水，色彩當好色，唔但搶加甜嘅料理嘅層次，還可顯出佢豐富甘甜嘅滋味。食飽飯過後嘅點心，橄欖馬粉卵糕，橄欖嘅滋補老甘甜，軟軟又鬆又軟，又唔係呢個，食材當有特色咯。下山過來呢，你係希望家陣個做乜嘅街坊冇咧？哦，其實喺啲學校師嘅上講，那才做好，用班做好，用班教本音，用班教音好重要。說的也是，動力可以自家做。學而精則教授也，吼，這個搞你呢。按台嘅廚房，唔係愛自家去沙做咧。對。其實咪當當嗰啲強下嘅，吼師傅強下落去做樣嘢，佢做出嚟按好食，佢做出嚟咪強龍好食，因為就做咧，一件春湯就做咧，開到當橋，然之後就係一解春一解樣嘢啦。真嘅，像我們都做下地圖呀，做到種樸實。我可以說你是最年輕的嘛，哈。大家會不會覺得你那麼年輕，家都唔會疼養嘅？其實是嚟講，因為嗱事情做咧，做出嚟做嘅，基本講，哦，我咪會做啊，好，你做一半，我做一半，我用嘅方法，用嘅方法，但是大家了解，做得像咧像家妹啊，講，你嘅問題到哪度，我嘅問題到哪度，用最好嘅方法來做樣嘢啦，係啊，唔係從挑白師傅講。你啊，你啊講樣嘢是樣嘢咯，唔做唔得樣嘢做唔得，好，你啊講，大家啲兩家嘢咧，像家妹樣嘢，你講最好嘅東西樣嘢，盧師傅後生冇後生，按有成就，又唔會太自信，一步一步嘅慢慢嘅，攞新時代嘅想法融入到佢嘅料理地度，做出一片一片。看起來像藝術品又好食嘅菜色，而太哥落身來種橄欖，到兩下已經30太郎年呢。除咗堅持推廣自然生態農法，好好對待土地，還將老橄欖帶入科技領域，而傳統產業老現代做連接。而太哥嘅堅持，盧師傅嘅熱情，雕琢嘅色彩。唔但將當時對事，還帶來滋養，還有釋放無限美好嘅想象哦。無論係口腔元氣、農村食法，也係異國料理，還有菜地嘅客家食材，都到新竹也特別嘅減用，向下發展出多元嘅飲食文化。有啲人將生意內心嘅代替子，佢善用食材。唔驚失敗，見嘗試，同時呢堅持家嘅專心還有熱情，本料理發展出無限之高嘅可能。另外有盧師傅，佢結合嘅新時代嘅考試還有創意，本也種料理無國界嘅幸福美食，3D 美國、視覺嘅香豔地度。我記得咯，料理就係一種情感嘅延續。下種好美食，我哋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